心灵回收站，爱的港湾。大家好，欢迎收听本期的节目。东方开始泛鱼肚白时，陈玉所坐的火车终于到站，他挤进床木的双脚也终于重新踏上了这片久违的土地。然而当他走进家门口时，却发现连钥匙都插不进去。他只得无奈地给他爸陈国平打了个电话。陈国平听说他就站在门外时，一连反问了他两句，你到家了？你就站在门外？得到陈玉肯定的回答后，老人简短地说了句，我来开门，便挂了电话。期盼中的脚步声直到陈玉趴在行李箱上快要睡着时才响起。门打开后，父女俩语气平淡地打了声招呼，陈国平便疾步冲向了卫生间，陈玉则拖着行李箱走向了自己的房间。不过很快，房间内就传来了一前一后两声尖叫。你是谁？这话应该我问你吧，你又是谁？前一声尖叫是躺在那原本属于陈玉床上的女人发出来的，后一声则是陈玉发出的。两道尖锐的女声在房间落定后，陈玉看到被窝里又钻出了一个20出头的男人来。无奈之下，他只得仓皇地关上门，退出了房间。又累又困的他没好气地冲陈国平喊道，爸，我房间里那两个人是谁呀？他们怎么睡到了我的房间里面？正在这时，陈玉继母周美丽睡眼惺忪地走了出来，大清早的一惊一乍的干什么？陈玉想起自己坐了6-7个小时的火车，好不容易赶到了家里，却连自己的房间都被人占去了，心头的火蹭蹭地往上拱。周姨啊，睡我房间里面那两个人是谁啊？他们怎么会睡到我的床上？周美丽绷着脸大声地回答，那是我儿子和他女朋友。陈玉一愣，继而追问，那我住哪儿？周美丽言不发地走进了厨房，留下陈玉独自在客厅呆若木鸡。思考能力回笼后，陈玉觉得这个事儿啊，还是只能找自己的父亲。足足20分钟后，陈国平拖沓的脚步声才重新响起。陈玉像是等来了救星一样的上前问道，爸，你们把门锁给换掉，又把我的房间给他们睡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我坐了一个半小时的大巴，7个多小时的火车，好不容易才赶到家，你让我睡大街上去吗？陈国平张嘴便骂，谁让你电话都不打一个就回来了？陈玉眼眶一热，倔强地抬起了下巴问道，都成我的错了对吧？你们一声不吭地把门锁给换了，还埋怨我不该回家，就是想把我赶出去对吧？厨房里的周美丽大概怕父女俩继续吵下去，陈国平要占下风，连忙跑出来帮腔，女孩子家结了婚再回娘家就是客人，你见过几个嫁出去的女儿还拿着娘家的钥匙的？陈玉没有理睬周美丽，转过脸问陈国平，你也是这个意思吗？陈国平脸上闪过了一丝心虚以为难，嗫嚅着说，门锁去年就换了，家里来了小偷，将锁撬得稀烂。你去年过年不是没回家吗？忘记跟你说了。陈玉指着自己的房间，那他们呢？陈国平说，他们去年下半年从广东那边辞了职，都在这边找了工作。你周一见你的房间空在那里也是空着，就没让他们出去租房子住。委屈的眼泪在陈玉的眼里直打转，他哽咽着对陈国平说，你让他们住进我的房间，为什么一个字都不跟我提起？我在你眼里就这么不值一提吗？这么多年来我在外面过得怎么样，工作怎么样，有没有被人欺负，你从来都没有过问半句。现在人家儿子没地方住，你就让他们轻轻松松把你女儿的房间占了，我真的怀疑自己是不是你亲生的。陈玉的话还没有说完，一旁的周美丽又按捺不住接过话茬，决定是我做的，我一人做事一人当，现在马上过年了，房间一时半会儿也腾不出来，你到附近订个酒店吧，钱由我们来出。陈玉轻蔑地反问道，这是我的家，是我的房子，我为什么要去住酒店？
周美丽说，别给脸不要脸啊，哪有嫁出去的女人还回娘家这么胡搅蛮缠的，这房子我跟你爸都住了十多年了，谁说是你的？陈玉回头看了父亲一眼，见他没有说话的意思，只得横着脸答道，好，我会让你们心服口服的。说完，陈玉便掏出了手机打起了电话。陈国平听到陈玉在打电话中叫了一声妈后，表情极不自然地躲进了房间。陈玉的亲生母亲叫刘红梅，是个不折不扣的女强人，年近五十了还在国外闯荡。反过来，她的父亲陈国平却是一个特别安于现状的，每天吃饱喝足就万事大吉的躺平族。性格上这种强烈的反差导致他们在陈玉12岁那年便离了婚。当时刘红梅急于摆脱婚姻的束缚出国创业，但却遭到了陈国平的强烈反对。在他看来，家里有房有车有存款，刘红梅唯一应该做的就是替他生个儿子，而不是像飞蛾一样胡乱折腾。刘红梅不堪其忧，决定净身出户，将房子存款全都留给了年幼的陈玉。他自知无法继续亲自照顾女儿，迫不得已的情况下只得允许陈国平住在他们原来的房子里。所以实际上房车和存款一直都是陈国平在使用。离婚一年后，陈国平再婚，对象就是周美丽。十多年来，陈玉一直觉得房子是自己的这个事儿啊，是父女俩都心知肚明的，无需多言。也是基于这种认知，所以中间刘红梅有好几次回国，陈玉也一直没有要求他们将房子转至自己的名下。加上陈玉22岁那年就结了婚，婆家那边也给买了婚房，因为隔得远，跟继母周美丽的关系也透着说不上来的疏离，所以很少回家。今年国庆节过后不久，她那结婚不到四年的前夫勾搭上厂里的同事，被她给撞破。两人本来就聚少离多的，也没有孩子，原本有一点感情被消磨得所剩无几，最终好合好散，于一个月前离了婚。陈玉本来当时就想辞职回家好好休整一段时间，但考虑到疫情的原因拖到现在才回，谁想就碰上了这有家不能回有房不能住的尴尬局面。本来他还想父亲陈国平好歹也是50多岁的人了，跟母亲离婚后照样过着那种不思进取的日子，根本就没有能力自己买房子，索性就让他在这个房子里住着算了。现在这个情况看来，他这想法到底还是太天真了。请神容易送神难，周美丽让自己的儿子儿媳妇住进来，明显就是带有目的的。如果他没有记错的话，当年周美丽跟陈国平结婚时，陈玉的奶奶就很明确地跟他们说过，这房子是陈玉的，连陈玉的父亲也只有是居住权，还得是在陈玉允许的情况下。陈玉给刘红梅打完电话后，捏着眉心在沙发上坐了下来。半个小时后，刘红梅把当初跟陈国平的离婚协议拍给了陈玉，陈玉转手就发给了陈国平和周美丽。周美丽只看了一眼，就把手机往桌子上一摔，你发这个东西给我是什么意思？我嫁的是你爸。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，他住哪儿我就住哪儿，你就是说破天也是这个理的。陈玉高声叫道，爸，你的意思呢？不就是个房间的事儿吗？值得这么小题大做吗？我真是想不明白，你在家过年能住几天？非得把这个家闹得是鸡飞狗跳才罢休吗？陈国平陡然拔高的音量把陈玉吓了一跳，一种亲情被斩断的绝望和孤苦无依的痛楚很快席卷了他全身。他都进屋这么久了，父亲从没开口问半句为什么女婿没有跟他一起回来，已经足够证明自己这女儿在他心中的分量了。他勇气倍生，音调平和却态度坚定地一字一顿地说道，对不起爸，我不是回家过年的，我是离婚了无处可去才回家的。周美丽的声音似是从云端传来，我就说了不倒霉时怎么会记起这个家呢，语气阴森又讽刺。陈玉没有理会他，继续说道，
这是我的家，我没有理由出去住的。我一时半会儿也不会离开，如果我不能住的话，那我会考虑把这个房子卖掉。周美丽蹬着胖胖的粗腿吓唬谁呢，那个模样活像是被猎人放的铁夹子扼住了喉咙的胖母兔。陈玉注意到，陈国平自打听到他离婚的消息后一言未发。陈玉本想靠在沙发上先眯一会儿，可一想到自己的房间里的那两个人又没了一丁点的睡意，最后只得落下了一句：爸，我妈前几天回国了，我去看看她。便想出门，陈国平听后立马窜出来：把钥匙带上吧。陈玉其实不是想去他妈妈那儿，而是想找个地方好好的睡一觉先。这些年来，母女俩线上联系虽然多了起来，但因刘红梅回国的次数不多，母女俩的情感其实也有着不着痕迹的生疏。胡乱吃了点东西后，陈玉在离家不到一公里的地方开了房间，痛快地洗了个澡后，一觉睡到了傍晚五点才醒。拿起手机一看，上面有来自陈国平的五个未接电话和数条微信。刘红梅也打了两个电话，微信只有一条：你爸说你来找我了，但电话打不通。去哪儿了？见信回电。陈国平的最后一条微信是：你周一让他儿子和儿媳妇去住宾馆了，你可以回家了。陈玉握手机的手无力地垂了下来，手机也随之跌落在胸口。上午见那两个人霸占了自己的房间后，他是真的生气，恨不得马上就把他们轰出门。但现在他在家里闹过一阵后，陈国平和周美丽忌惮他的威胁，真让他们走了，他心里又不是滋味。搞得好像他就是一个眼里容不得沙子的，破坏他们那个家和谐美满的恶人一样。他心里反复默念着一个词：索然无味。经历一番反复的心理斗争后，他还是决定先去母亲刘红梅那儿看看。刘红梅离婚后没有再婚，但有个处了多年的男友。陈玉高中毕业那年，刘红梅在家乡又买了一套房子，把陈玉外婆接了过来，还专门请了个保姆照顾她。自己离婚的事儿也还没有来得及跟刘红梅说。另外，自己这房子的事儿，他也想去征求一下母亲的意见。晚饭后，母女俩共一床被子，窝在沙发上低声聊着。让陈玉意外的是，刘红梅听说他离婚后并没有多诧异，也没有表现出多慈爱，只是淡淡的说：人生的任何时候都要学会把该拾起的拾起，该放下的放下。陈玉突然有了醍醐灌顶的感觉，母亲刘红梅的格局果然跟父亲陈国平不在一个层面上。他既没问自己为什么而离婚，也没有小格局的说几句不痛不痒的话，而是表现出对自己的相当尊重，坚信女儿选择离婚自有她的理由，也好似看透了她心里的不安和彷徨。她也好像忽然就理解了刘红梅为什么要离婚，又为什么这么多年不结婚。感情和婚姻不能划等号的，像以前我和你爸，我总是习惯于昂首挺胸阔步向前，你爸却磨磨蹭蹭，任我拖拉拽都不肯抬脚。这样的婚姻和伴侣对我来说简直就是一种凌迟。所以后来我想通了，我自己能赚钱，只需要感情，需要有个人疼我关心我就够了。临睡前，刘红梅问陈玉：房子的事儿你打算怎么办呢？陈玉想了想后回答说：我原本是想在家里住上一段时间，调整好了再出去。现在跟你谈话后，我又觉得不需要了，我已经有了重新开始的勇气。刘红梅柔声劝道：房子的事总归是要处理一下的，江山易改，秉性难移。你爸自己是不可能有能力另外垒窝的，但他需要一个住处。陈玉飞快地接口道：我知道的，这样吧，你哪天抽空叫上我爸，跟我去把房子过户一下，房子还是给我爸住着吧。这样的话，至少他们会顾忌着房产证上写的是我的名字，不会再把我的房间轻易让给别人。我再回家的时候，至少有一块十多平的清净之地。刘红梅赞许地说道：好。与母亲的一席话让陈玉觉得
之前遗失的母女情又找回来了一些，不仅如此，还让他派生出许多别的感知来，比如这世上的人真的是物以类聚，人以群分的。他跟母亲刘红梅在一起时，哪儿哪儿都是舒服的，但是他跟父亲在一起时，从头到脚都是透着不舒服，连他上厕所的时间都嫌太长，这种不舒服会逼着他不由自主地竖起后背，随时备战。安逸惯了的父亲之前死死地抱着母亲这颗绿植不放，现在又顽强地钳制着那套房子不放，从没想过要靠自己的能力去创造什么，这样的两个人是注定过不长久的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，如果你有喜欢的故事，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们会尽力满足您的需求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